双杀日本平野美宇，霸气五冠王。1-11让17岁小魔王更加成熟。6号综合观察，结束了青奥会连夺二金的完美旅程。小魔王孙颖莎在短暂休整之后，就将投入到乒超联赛之中。他期待在乒超赛场继续磨练，提升自己。整体而言，孙颖莎在上半年表现不佳，后半年则强势反弹。对于自己在上半年的表现，孙颖莎在亚运会、全国锦标赛双连度女子团体混合双打三金之后，她曾经在个人社交平台上写道，在之前一直很低迷，状态也不是很好，现在的我回来了呀。这次青奥会在夺冠过程中有几场比赛让她记忆深刻，特别是半决赛和决赛。半决赛的对手是印度的卡马斯，一路走来表现非常出色，小组赛以三连胜小组第一的身份晋级，对手在之后的1/8决赛遇到很大挑战，经过一番苦战，4-2淘汰中国香港的李佳怡，1/4决赛打得更是艰难，在1-2落后，2-3被拿到赛点的情况下，他顽强迎战，最后以4-3艰难逆转代表爱赛败将参赛的宁静，挺进四强。这场半决赛，卡马斯光脚不怕穿鞋的，他打得极其顽强，在孙颖莎 11-3、11-7、11-6连赢三局，眼看就要4-0横扫的情况下，对手竟然虎口拔牙，在孙颖莎思想有些松懈的情况下，喊了孙颖莎一个 11-1， 这对孙颖莎是一个提醒，任何时候都不能有松懈思想。第五局，孙颖莎正常发挥，11-5赢得比赛胜利。正是有了这场比赛的曲折过程，孙颖莎对后面的每一场比赛都紧绷一根弦，更是为她在与日本的平野美宇的两场决赛中优异发挥。决赛中两次击败对手夺冠，混合团体第四局给了平野美宇一个11-1，起到了非常积极的作用。相信有了青奥会的辉煌经历和一些波折，孙颖莎在后面会更加成熟。